台中一名男子是个老烟枪，虽然已经戒烟了，但他日前却开始咳嗽，而且痰中有血。到医院检查，竟然发现他的胸部左肺上面有3.5公分大小的肿块。一开始还以为罹患了癌症，后来医师详细询问之后才知道，原来男子常年急性头痛，得靠高剂量的类固醇来止痛，而这才是导致男子肺脓伤的真正原因。透过 X 光检查，看到患者张先生的胸部左肺上有个3.5公分大小的肿块，让张先生还以为自己是罹患了肺癌。很震惊，我以为是肺癌，结果他跟我说肺脓疡还没有到那么严重，叫我安心在住院治疗。原来张先生吸了20年的烟，虽然已经戒烟成功，但日前突然开始出现咳嗽，而且痰中有血。到医院做 X 光检查，幸好张先生的肺部阴影致肺部化脓性细菌感染，因为他有常年从急性头痛，痛了30多年，得要服用高剂量的类固醇才能减轻疼痛。那个痛很痛很痛，没办法形容。有一个人拿着刀刺你的眼睛，要把你挖出来那种感觉。吸纯氧以后，那个痛整个就压下来。张先生是因为长期服用类固醇药物的副作用，导致免疫力降低，而感染了肺部，造成肺脓疡。幸好医师及时找出病因，对症下药，利用非药物的氧气吸入性治疗，成功改善张先生的从急性头痛，而肺部的肿块也用抗生素治疗，成功的让肿块消失。接种部综合报道。